Hello， 我是 Astro 国际华裔小姐2019的二号 Adeline 马林威，我就是那个传说中自愿我长大皮肤很好的女生。我是一名自由业者，其实就是代表我比较喜欢 flexible 的时间，因为以前我是有做过 officer， 然后做半年我就完全不能承受那个太紧的时间，所以我还是选择自己想要做的事情，就是我有拍摄做模特啊，还有拍摄一些广告的，还有同时我是在做着就经营着微商和经营着家里的事业，就是燕窝批发。其实我在中学的时候我是一名网红来的，就是在中学我就非常有兴趣拍摄那一方面，然后我那个时候在中学我就在小地方生活，我就有看那些杂志啊和上网，我就一个人来到 KL 就来参与拍摄，就中学生杂志这样子，然后那个时候我的 follower 在 Facebook 啊是很高，甚至是比现在还高。如果是说我对未来的期许的话，当然是赚一大笔钱，因为我从事微商还有燕窝批发这些行业也算是创业，我自己一直以来都想要有创业，有自己的生意。我最希望就是可以孝顺我的父母，还有我的外婆，就是他们都很老了，所以我都希望可以有就是好好的心去孝顺他们，因为他们一直都是为了我们这些儿女，然后不舍得啊，什么都丢给我们，所以我希望就是做到就是以后有每一年啊赚到钱够都可以带父母去旅行，还有可以腾下自己带自己去旅行什么的，因为我不喜欢靠别人，甚至是如果我有男朋友的话还是有老公的话，我都不喜欢靠他们啊，所以我希望可以靠自己创业，然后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甚至是我的家、我的车，还是我的奢侈品，还是我的日常用品，还是就是最重要，我觉得就是在能拿这笔钱去和家人一起快乐开心享受这个当下。